少爷，我不小心睡着了。你连日照顾正哥，我得休息，辛苦了。慈安寺那边，放心吧，姨娘，保证万无一失。有一件事儿，你必须牢记于心：罗家才是你的根基。 母亲，我送您，照顾好春哥。沈姨娘是春哥的命中克星，两人必须分开。我不同意。再一次用这种子虚乌有的原因，软禁沈姨娘。夫人现在不方便见外人，请回吧。我这见都没见呢，你怎么知道不方便啊？侯爷呢？ 我倒想找你们侯爷好好评评理，这徐家就这么待客呀？你说什么？来人呐！站住！夫人逃出来了。太夫人严令禁止夫人出去。关注腾讯电视剧微博和微信公众号，提前解锁更多剧透。